I don't want to be like anyone. I want to be an apex predator. Barbara, what did you do? My life hasn't been what you probably think it has. We all have our struggles. Have you ever been in love? A long, long time ago. You? So many times. Yeah, all the time. Welcome to the future. Life is good, but it can be better. And why shouldn't it be? All you need is to want it. Think about finally having everything you always wanted. I can save today, but you can save the world. Steve. Diane. Now, I take what I want in return. everyone will see. The world needs you. You know what you need to do. Nothing good is born from lies. And greatness is not what you think. It's all art. That's just a trash can. It's just a trash can. Yeah. 欢迎回来。DC 昨天发布了《神奇女侠1984》的最新预告片，这是一个大惊喜，所以让我们一起来分解一下吧。其中有几个新的神奇女侠对猎豹的场景，我会解释这里面发生了什么，还有几个很大的复活节彩蛋，而且我也看到了 DC Fandom 的预告，相信很快我们就可以看到所有 DC 电影的预告片了。这里还有一堆神奇女侠1984的新镜头，他们将单独展示，这些作为电影重播计划的一部分，我将在视频后面解释。我会在讲解的过程中给这些内容编号，来保持条理。大部分的新镜头都集中在猎豹这个角色上，从而我们可以看到他在电影中变成成熟的猎豹会是什么样子，以及神奇女侠对此会有何反应。在他完全变成猎豹后，他们就开始了史诗般的战斗。但是他们在预告片中添加的猎豹新场景，实际上是从电影中的几个不同的地方拍摄的，是他们从预告片的不同部分剪下的几个场景，然后与预告片中不同部分的一些配音拼凑在一起，所以这些场景并不一定是相关的。在第一部分中，芭芭拉·密涅瓦在与马克斯·韦尔劳德交谈时，说出了他的第二个愿望，成为一个真正的顶级掠食者，这也是他对他许下的最后一个愿望。他希望能成为一个完整的漫画版猎豹，也正如你所听到他说的那样，这并不是他真正的想法。他说他不想像其他人一样，而所谓的其他人说的只是神奇女侠。他表示他并不想成为神奇女侠，他只想成为与众不同的人。所以梦是以扭曲的电影方式，也正如你所期待的那样，以最糟糕的方式诠释了他的愿望。他把他变成了一个巨大的动物般的顶级掠食者。如果你是一个超级动漫迷，你就知道，这其实就像 The Fate Stay 系列一样，你在烤架上许愿，但它会以最可怕的方式实现你的愿望。所以猎豹得到了所有的力量，但反过来他不得不放弃自己的人性。这个场景的第二部分是克里斯汀·维格跑得像神奇女侠一样快，但他看起来还是像个人类，这是电影中他对梦想时许的第一个愿望。如果我之前没说过梦石，那现在说下，这是一种特殊的黑色岩石，梦石是它的真实名字，它是由神奇女神万神殿中的一位希腊神创造的，但他们在电影中从来没有说过这个女巫之神。这和第一部电影不一样，第一部电影中有一个真正的神在幕后操纵一切，
只有马克斯韦尔劳德和猎豹是反派。当猎豹还是芭芭拉密涅瓦的时候，他许下的第一个愿望就是就像神奇女侠一样，我希望我能像戴安娜一样。因此，梦石对此的扭曲解释是，他从神奇女侠那里获得了神奇女侠的所有力量，从神奇女侠手中夺取了权力。因为要让梦石的魔力发挥作用，你就必须把你自己的一些东西交给他。所以当神奇女侠把史蒂夫·特雷弗复活的时候，他并没有意识到放弃了自己的力量。这也是 Mr. Fanny Pack 最终出现在电影中的原因。所以史蒂夫·特雷弗确实是在四处游荡，这也解释了在电影中一些重大的权力转变。这在整个电影中也是一种循序渐进的事情。就像电影中他们俩在白宫打斗的场景，神奇女侠和史蒂夫·特雷弗试图从马克斯韦尔劳德和猎豹手中救出总统，但这一次他变得更弱了，而猎豹变得更强壮了，强壮到可以从真言套索中吸取伤害。因此猎豹基本上是在电影的进程中不断升级自我。在电影的后面，马克斯韦尔劳德也使用梦幻石升级了自己。当你在这里的特殊广播站看到他的时候，他将自己的能量传输到世界各地。此时事情真的偏离了轨道。大概就是在这个时候，猎豹许下了最后的愿望，成为顶端的掠食者，成为完整的猎豹。然后作为新镜头的一部分，这就是神奇女侠穿着全套金甲的场景。她对芭芭拉说，你做了什么？哦，不，我不敢相信你会这么做。然后他们在这个巨大的打斗场景中互相攻击，但在影片中，此时他已经失去了大部分的力量，这也就解释了金色盔甲背后的逻辑。他需要它来保护自己免受猎豹的伤害，因为此时猎豹已经变得非常强壮了。只要你看过任何一部 DC 的动画电影，你就一定知道很多关于猎豹和神奇女侠的对决，即使是神奇女侠全力以赴，猎豹也仍然拥有强大的能力来对抗它。就算它没有神奇女侠那么强壮，它的爪子也可以刺穿神奇女侠的皮肤。所以你可以想象一下这件黄金盔甲的威力有多大。神奇女侠在电影中谈论它的来源是，战甲原本属于一个亚马逊英雄，在亚马逊人撤回到天堂岛之前，这款战甲被留在了主大陆。他作为一个博物馆的考古学家，无意中发现了这款战甲，因此把它留在身边，当做一个思乡的物品。他做了很多很酷的事情，他不仅仅是纯粹的护甲，他的翅膀还能工作。直到电影结束时，他才终于明白了梦石所做的一切，神奇女侠也才真正开始恢复足够的力量来与猎豹战斗。为了拯救世界，他必须收回他复活史蒂夫·特雷弗的愿望。这就是在预告片中的这一幕，他在说，你知道你必须做什么。泰蒂·杰金斯也谈到了神奇女侠3，我知道很多人都在想，在未来的电影中，猎豹会回来吗？他还会出现在自杀小队的续集中吗？因为严格来说，他现在已经是 DC 宇宙的反派了。神奇女侠1984讲述的不是神奇女侠如何打败坏人，而是她如何拯救所有人。这也包括一些反派人物，比如她试图拯救马克斯韦尔劳德，她也试图拯救猎豹，因为芭芭拉密涅瓦和她曾经好朋友。他们在电影一开始就确定了这一点，所以你会对猎豹更有同情心，就像我们可以理解他为什么他会选择成为猎豹这个角色。但是他已经失宠了，他不能像神奇女侠一样，神奇女侠是可以收回自己的愿望，让史蒂夫·特雷弗再次死去的，因为他仍然想拥有这些力量，所以猎豹也不会许愿让他的力量消失。所以他能在神奇女侠3中回来，即使在今天，他仍然是拥有所有力量的猎豹。泰蒂·杰金斯谈论这部电影的方式是，他暂时不会开始制作神奇女侠3，可能会要花3年时间才能把这部电影拍出来。他说这将是他在 DC 的最后一部神奇女侠电影。因为这里我们还有好几年的时间，所以我现在也不会太担心。如果你是佩德罗·帕斯卡的超级粉丝，那你有福了，因为《曼达洛人》第2季的所有内容马上要上映了。几周后，他们会发布 DC Fandom 的预告片，我会试着做尽可能多的视频，这会有很多很酷的东西。所以你只要关注了我，你就能在我发布这些东西的第一时间看到他们。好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喜欢的朋友请记得一键3连哦，咱们明晚见。